答题继续，来看第六题。请问，曾侯乙编钟是中国迄今发现件数最多、保存最好、音律最全、气势最宏伟的一套编钟。该编钟不包括下列哪种乐器 ？A. 钹 B. 甬钟 C. 钮钟 D. 铎。请作答。铎是就是有个绳儿。哎，那是军队里的。一共三排，下面两排是甬钟，最上面那排是钮钟。那一件由楚惠王送给曾侯乙的钹钟啊，实在是太出名了。时间到，这位选手的答案全都已经提交。那这道题正确答案到底是什么呢？正确答案就是 D， 铎。祝贺十二位全都回答正确。来吧，我们来听听老师们关于这道题会说什么。看来也是这曾侯乙的编钟是世人瞩目的这样一件国宝，所以大家对它的了解都特别的清晰。这样的一个编钟呢，大概一共是有65件在这里面，包括了这样的钹、甬钟和钮钟，确实不包括这个铎。那还是请段老师给我们讲解一下，这铎是什么乐器？这个《说文》讲啊，铎就是铃之大者，其实它就是比较大一点的铃铛，有个词叫振铎嘛，振铎就是晃这个铎的意思。那另外几种呢，钹大家都认识，其实就是这个曾侯乙编钟里面最有辨识度的一件，也是呢最复杂的一件。它实际上原本不属于这套编钟，它是楚惠王呢得知这个曾侯乙去世的消息啊送的一个礼物，等于是一个奠仪吧。所以呢，这个曾侯乙的家里呢就把这个钹挂在上面。其实说到这个乐器，以前有一个说法是中国只有5声音阶，但是这个曾侯乙编钟的出土之后，让我们就更加了解，其实中国不仅有5声音阶，它还可以演奏5声、6声、7声音阶。就像西洋的7声音阶有发和西这两个音，打破了以前中国只能是单旋律没有和声乐器这一说了。对对对，考古发现呢对这个中国音乐史有很多很多改写，那包括更早的甲骨古笛，包括这个曾侯乙编钟啊，其实对我们都是很大很大的这个想法的改变。